照片打印出来了，这么多张，看电影还迟到，你怎么回事啊？事出反常必有妖，拿来我看。哎，别看。哎呀，原来你喜欢这张，好吧，家长会就带这张喽。要不算了吧。 我觉得这张拍的不好，我扔了。我挺喜欢这张的呀。是吗？那什么，电影快开始了，走进去吧。电影选的不错，挺好看的。我堂堂期末。 这点品味还是有的，有有有。那个照片可以还我了吗？那我得好好考虑一下。既然你这么喜欢这张照片，那我们石头剪刀布，赢了的话，照片归我。那是输了呢？输了，照片由你处置。比如说，带去开家长会，毕竟是你布置的。 谁说是我布置的？你怎么知道的？是不是严凯告诉你的？当然不是了，你自己啊，都写在脸上了。这样吧，我要是输了呢，我帮你实现一个愿望；你要是输了呢，也帮我实现一个愿望。 休想套路我武艺抚养权啊！吴娇娇，都这么久了，你还不信任我吗？那倒也不是，就是习惯了。这样，我答应你，这只是我们两个人的愿望。你要小心啊！ 我可是有很多愿望的，我一定。大话别说那么早，来，剪刀石头布。照片归我了，我要先实现哪个愿望呢？当然是最重要的那个了。第二句。 这就是我的愿望。那什么，五一还在家等着呢，我们回去吧。 老板，你们回来了。 午夜刚睡了，睡前一直等着你们的照片呢。我看太晚了，就把它放下了。谢谢你啊。时间不早了，你们早点休息啊。记住我们的约定，明天一起开家长会。
老板，我就说吴娇娇喜欢你吧。我们用项目把东方雨缠住，他一走，你们进展神速吧。行了行了。小诸葛我拿捏。看来齐墨那边是靠不住了，白明是要和我对着干了。齐总接下来交给我解决吧。嗯。武艺这小鬼头的眼光还不错。你赢了，你想实现什么愿望？我帮你。齐总突发心梗，现在安平医院抢救。懒虫，快起床啦！家长会要迟到了。齐墨人呢？他没来，肯定是上幼儿园去了。我也不知道。那我们吃过早饭也出发吧。嗯。怎么一整天都不接电话呀？喂，李老师，齐园长后来有来过幼儿园吗？哦，好，谢谢你啊。妈妈，别生二师弟的气了，他没来肯定是有什么事情。我倒是希望啊，他单纯就是忘了。妈妈已经开始担心他了。哥，你现在求婚是不是有点激进啊？不能再等了，以娇娇现在的生活状况，很难跟齐家争夺抚养权。只有我跟娇娇结婚，才能帮她守住小宝。这是在齐家动手之前最快的办法。可是我觉得有点唐突，那你的幸福呢？只要能跟娇娇在一起，就是我最大的幸福了。况且，我早就应该这么做了。小宝，妈妈，有没有人欺负你啊？没有啊，我跟二师弟约好了，要跟妈妈一个惊喜的。惊喜？齐墨要带五一回家？五一？妈妈，先不说了，二师弟来接我了。小宝，无论怎么样，妈妈一定会带你回家的。
他和那个女人一起生活多少年了？我想见我孙子一会儿，你又说挺久了，齐墨，你到底什么意思？老板，齐老的身体状况的确如你所想，而且赵秘书那边动向已经汇报过了。核实以后发给谭记者那边。另外，卖掉一些其他的股票，随时准备抄底我们自家的。但是现在有个更紧迫的问题。说，东方雨那边好像是要打算和武娇娇求婚。小雨哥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我知道这对你来说有点突然，但这是我们最好的选择。我们结婚的话，就可以给武艺一个健全的家庭，稳定的经济条件，这就没有人能够抢走武艺了。志昭，武艺呢？志昭，我喜欢你。我不会伤害武艺的，我向你保证，武艺他一定没事。相信我好吗？这次专访已经准备好了，所有提问、回答及稿件，我已全部确认过了。股东那边都交代好了吗？是的，已经让所有股东们都知道您即将拥有武艺的抚养权和齐俊留下的20%股权。那还需要通知齐墨吗？要不是他办事不力，何苦我大费周章出来演戏。爸，为什么这上面说你已经拿到了武艺的抚养权？这不是找到小艺了吗？我就是想告诉大家，齐俊有后啊，我有孙子，他小艺就是我们齐家的人。爸，武艺现在年纪还小，根本就不适合现在回齐家，我想等他大一点再把他接回来。胡说，齐家人怎可能跟外姓？马上宣布，马上办手续，马上改名。感谢大家对我的关心，我的身体已无大碍了，只要多谢我的大儿子齐俊，他在上天保佑着我，也指引着我找到了我的孙儿。那20%的股权的继承人就是您这位刚刚找回的小孙子吗？在我儿子的遗嘱中，他把20%的股份给了我的小孙子。啊，你们不能进去，代为运营。可是武艺的抚养权从来没有给到过你，
而是在武娇娇这里。到底什么关系啊？那股权到底是谁的？武艺的确是您的孙子，可是我大哥为什么没有把抚养权留给你？因为他早就意识到你只在乎股权，根本不在乎武艺。作为武艺的监护人，我决定将这20%的股份代运营权交给武艺的二叔，也就是骑士集团的齐墨。娇娇，谢谢你。谢什么呀？谢谢你相信我，也谢谢你把武艺带回来。除了武艺，我也习惯了有你。在这个小院里，见证了我们的点点滴滴。这段时光里，我们一起成长。你抹掉了我的嚣张、戾气，我也感受到了你的纯良和坚强。只要有你在，我就觉得很安心。谢谢你陪武艺一起长大，未来的日子里让我来守护你们。我想和你有个家。嫁给我吧。哎呀，爸爸妈妈需要我帮忙吗？五一，
无意呢？他可能画骗呢。二师弟，你快来跟我一起看呀！你怎么跑走了？啊，我们马上就来。喂，严凯。喂，小柔啊。马上过来。小宝今天跟我走。不行，我可是齐总安排的，嘉年华的票都买好了。可是小宝更喜欢我呀，是吧，小宝？姐姐带你去吃奶油蛋糕，好不好呀？小宝喜欢谁还真不一定呢。那我们就一起买了奶油蛋糕去看嘉年华呀！我们出发吧。好，走吧。